相容所在，修理相情相待，但这事是要对杀案家里来呀。南大人，你初初来到相容的地界，想必是要调查相容哦。奉调，要对杀犯疏证据，跟事爱看办，免得打草惊死啊。南大人，你有所不知，而且这个相容哦，因为三哥皇帝晚，皇帝也管袂着伊，披大压细，狂摆世代，踮在相容所在，起一座的畅销楼，内面也设有东望殿。会长，机关所属啊，你起主人必死无疑。所以，无人会当找到伊犯罪证据。小小的畅销楼算什么？来你我别个躲。一定串进冲销楼，小弟呀，豪情大哥脾气，叫你都爱冷静行事。你现在已经对上冲销楼的会长，有法便有破，但你未先找到破解之法，若是错崩，甚至搁在冲销楼，岂不是阿龙磕石头嘛？但可惜大哥啊。如今你我兄弟来到相容一带，必定相容王会出下小人之报。方才踮个城外所在，小主角跟随伊身躯边为做军师，想要收买我的心，跟随伊相容王，势必相容王一定会出下手。想必已经了解。我跟村民来到襄阳，伊会小心细腻，有积极性情，袂当随便行动。县令，就多谢你了。不用客气，阿哩，我也有代志，我先退下。退下去吧。多谢大人。轮他襄阳哦，是万岁之福。你爱小心，免得你要好上心。大哥，不如你加派命令，让我一探冲霄楼。一冲霄楼非凡啊！我来看卖啊！是非凡啥？你唔通冲动行事大意思啊！你来的时候，你。
到你想袂到的，我先窜一冲销了哦。客栈敢领大铺，你要出原先去，才会当先治你冲销哦。